哎呦我操！盘点虎气十足的东北甜妹。哎呀妈！你干啥？你是神经病啊！你体那么开，你不怕走光啊？哎，没事，不怕看。你不怕啥？你穿大底裤了啊？没穿呢。你没穿，你不别上啊？你虎逼呀、啊、你啊啊！哎，没事儿，你不兄弟吗？咋这么信兄弟也不行啊？那兄弟也得防啊。哎呀，打底裤那玩意儿是来防外人的，哪有防自己家兄弟的？是吗？有道理。一天的嘴巴咋这么馋呢？刚吃完两盒烤冷面不够，还得整块山楂开个胃。我不说我要吃扁山楂的吗？这我能吃进去吗？我这樱桃小嘴这老大一个，你的事儿咋那么多呢？扁了，它不是这样的，它不够扁。吃吧。不给。我害怕，吓死我了。不怕。哎，哎。干啥？你能讲点素质啊？不是我累着了，这别你累着，你公共场所你不能脱鞋呀。是啊，你那脚成臭了，你说你往这我脚没味儿。对，你给我闻闻，是不是没味儿？丝袜臭，你知道不？它不排汗。对，这我捂住了，袖子捂住了，给那个臭味儿。到我了，啥玩意儿到你了？到我了，你懂啥呀？到我了，到你啥了？但是我喜欢。咱公司一会儿有重要的客户来谈合同，谁安排到这声控的办公室啊？哈哈！当时你不说要那个创意吗？我学美术，特意请的国外的设计师。哪个山炮？哈哈！我结合他的创意，咱不主要是运动员吗？创意吗？哎嗨！那个裴总，我现在火速改，谁指挥的？干啥呢？哎呀，换衣服呢，出去。你现在你干嘛换衣服还背人了呢？平子，我背谁了？背我呀。我背你不正常吗？咱俩男女有别。哎，你这时候不用把我当男的，咱俩是好姐妹，你忘了？好姐妹出去去。你看，哎，行。不是你咋又进来了呢？你换吗？我看着你换，换。看着我换。啊，对呀。不是锁门干啥呀？哎，你看大白天拉窗窗帘啊。换衣服吗？换衣服。哎，这不好，这个可不好。有啥不好的？咱俩男女有别，咱俩。我没把你当男的呀，咱俩不姐们吗？哎，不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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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个时候我也可以是男人的，我跟你说。哎呀，老婆呀。不给你上点手段，还真搞不定。哎呦我真白呀、咋的，你属老瘪的，伸脖瞅人家，你那眼睛都挂人腿上了，哈哈都进包里了。你怎么又在这阴阳我呢？我阴阳你，他不阴阳你，你找他去呗。我找他干啥呀？那我不就是欣赏了一下自然风光吗？你那俩眼珠子要再要那瞎瞅，我告诉你，我就给你鼻子福袋拽下来，我鱼籽都给你捏爆它。这怎么气性这么大的？别生气了，乐呵点儿，我带你消费去。消费，买什么呀？我给你买个白裙子，然后我就给你买一个小白鞋。我是不是还得买个白袜穿呢？主要他这么穿很显白呀，还很时尚。好，那礼尚往来，我也给你买个帽子吧。啊，不对，我戴帽干啥呀？大热天的。我给你买一个。袜绿袜绿的帽子行吗？我他妈现在就给你拧下来。老弟过来拿啤酒啊。啤酒是你该喝的吗？裴佳莹，你要不能喝你去小孩那桌行不行？哎呦我去。哎呦，老皮灯，今天是不是我喝啥你给我喝啊？你喝啥都行，白的啤的火锅汤我都陪你喝。滚吧你虎啊。等着我等你。干啥去了？你知道这是啥不？乌苏。
弄死你，弄死你。孙子。你俩整两个泡面，真的无语了一天。昨天晚上喝多了，把脸眼珠啥也没找着，又找两顿泡面，油是不错的。这他妈一天没老爷们是不行。哎呀妈，那大饺子老香了、哦。快快，待会儿回来，都挤。给你俩点的饺子，也不知道你俩没吃饭呢。瞅我干啥呀？吃啊，趁热吃啊！三鲜虾仁馅饺子，我吃你这个吧。你吃我这个啥？那有新的呢。我俩胃口小，你吃这个吧。买个饺子给你俩感动成这样啊？这哭上了。不是这俩人咋的了？这这嘚瑟呢？帕金森呢？你可长点心吧，瞅啥你吃啊？我减肥呢，我告诉你，我必不可能吃。女孩她又是福气，她微胖她镇宅，胖了点咋的？谁说胖就不好看了？你就吃就完了。再说了，她20年前没条件吃，20年后她没牙口吃了。你现在不吃，你等以后你初一十五给你摆桌上吃啊，是不是？你吃你造就完事了，大宝来吃。肥加瘦的带筋的，你多香啊！人生短短几十年，你现在不吃，你啥时候吃啊？你存是我减肥路上的绊脚石。你就享受，那搁东北就得大口吃肉，大口喝酒。一壶陪家饮吗 ？Hello，Hello，Hello， 你喝这真的假的？你闻闻。真酒，那必须是真的。你慢点。我不路见不平，一声吼，该出手就出手。风风火火，我们闯九州，生死之交，何以挽救？不好意思，兄弟，来晚了。哎呦哇，这不长春胜利人懂事吗？来吧，张了一口吧。太阳下山。信号，准时准点儿，咱们整点马呀！走了，哎，哎呦我！这么的，老弟，你展示一种才艺呗？你怎么跟咱妈似的呢？我最喜欢会唱歌的女人。气氛让人醉。这歌唱怎么样？说唱挺好听。那我老弟呢？一般吧。来吧，尝了一口。来，今朝有酒今朝醉，明儿没酒咱再添。对，兄弟相聚难能可贵。哎，再杯酒。干了啊！对啊，走到你身上，因为发现人群中只有你最漂亮。你嘴刺挠。腿短屁股大，圆脸没下巴。你没话了？我说的不对吗？你别逼我塞你啊。那你穿这样你干啥去？跟朋友吃午饭吗？哼，那几点回来啊？天黑之前吧。啊，要不你天黑之后回来也行。你啥意思啊？这不合计你们挺长时间没见了吗？这确实是挺长时间没见了。对呀、啊，你晚上不回来都行、啊。有事啊？我有事儿，你有事儿。你穿这玩意儿啥玩意儿啊？你是去吃饭了吗？你平时不都挺愿意看别人这么穿吗？你放屁！那我乐看别人这么穿，那我不乐看自己对象这么穿啊、哦？大妹子儿那是贼漂亮。犊子，我就知道你有事儿。你干啥去？我扔垃圾啊。扔垃圾？你扔垃圾放门口呗，你拿鸡毛钥匙啊？我告诉你，你给我老实的啊，要不然等我回来，我鱼子福袋都给你捏碎它。勤俭持家，还孝敬咱爹娘。你最好给我孝敬了啊，不然嘎巴一下给你薅死了。东北大妹子儿。
他走了，你上来吗？你个逼样的，我就知道你有事儿，我今天干死你！干死你！